对，滑轮，那滑轮是透过谁传力量？橡皮。很棒，好，那它透过橡皮筋传力量过来以后，再来传给谁嘞？轮子。轮子，那轮子传过来，还有一根轴连过来，除了传给轮子以外，还有传给谁？滑轮。对，这边又有一个滑轮，然后往前传。为什么嘴巴会动？因为有金币。对，金币是当滑轮，然后金币再把力量是透过轴传给鸡蛋。对，鸡蛋。来检查牙齿，传给鸡蛋，然后鸡蛋会把它的嘴巴凸起来，凸起来，凸起来，这样吗？那我们再试一次，打开给大家看。